在小卖铺买的一个水晶泥，打开看一下，闻闻味儿，有点臭，戳一下，有点脆，给它抠出来。等一会儿，这个咋抠出来？这盒子有点设计有点问题。好，抠出来了。戳一下，戳着还可以，好像挺拉丝的，还可以吧。要是玩的比较慢的话，也挺好玩的。戳一下，好像是一块水潭泥，有点 Q， 还可以，就是有点臭，有点脆，好像没有放甘油的那种。能感觉到你最甜美的笑。